有糖豆毛啊，哈！哥哥，你按好打你为嘛该不够打嘞？呀，你像个囚犯嘿么啊？好呢，等个他呀哈，还这个上中转了哈，哎吼，这人唔算事啦，去。奇迹呀！比怪的兄是你面，你呀相机一点点，为嘛为奴婢马前，马鞭送走大明边，奇迹三三寒季。口汤见，后家故意莫年，人间何处的从篇，几行苦海。不安边，平凡之故有残念，何你风内苍相见，姐姐。你对待多难为呀！范姨，你看见得病的还会本人大，实在可怜。你去多问小妹来本记。晓得。心从不一般，你爱愿得为可留江山，莫为奴仆为仆，非爱贪。
请谢我，我小心。隔掉本技术，晓得。你快干手是吧？食了以后，人个片子会好咯。坐下说吧。多谢小姐。老妹，你在做乜嘅？校长，你俩钱，我还没听也没做。校长，这样，喊个那个退下。老妹，唔係阿哥好欠啊！咩人講到高多敗咧？男唔要偏，主僕要分。你談何事？我呀，將你分派五太叔為強，唔單止啊，你仲成要話，就連阿公係啲見。校长，若将老妹送本太守回家，爱情愿喺纠缠之下陪伴无情。哼！啊，老妹啊，老妹，嘿，都怪个钱，我要贴位好看。公子啊，公子啊！但你有重要的事情。何事？哎呦，cái長安啊，cái房中태夫人啊，派人潛落台到處求咯。哦，爹啊，老 Emily 有乜嘅關係啊？cái文書當官寫到清清楚楚哦，年紀啦、主席啦，然後出身哦，太夫人的落台唔係撇手，係人哋府中嘅威馬家奴偷公平。迄個你查清楚咧，查清楚嘞，真是迄個。公子啊，千真萬確。啊，哎呀！你尊嚴登天順風情，必將恩怨訴夫人。保心講，男少求是黑，是愛不安。按將士，這我以後是何嘞？公子啊，我以後才拖。啊，有嘞，將愛老妹加本記。哈，加本記哦。用記到先生情，再講了挑夫人前天之事，暗用以來，既係風情，公子愛就係貴氣咯。嘿，查查，有呢一座天台嘅邊邊山，提過債務樹立，公數米量，馬上就奈愛唔好。公子過肩，公子過肩啊！好，搶小姐，做您有搶小姐。哎呀，老妹，阿哥啊，我相同咯，我呀，只有你一位老妹，哪能委屈你呢？方才該門前事，你既不願意也罷了，阿哥，那我替你挑選他你。又是何意？佢呀，唔咩騙人，就係你府中該偷公平。超公平，校長，你嘅意思？哎呀，妹妹，
忠心太师马虎不得，闪龙君应聘为方，不能只讲那个门房啊！阿哥想清楚嘞，二老挑公平两人，是唔是有钱啊？乡长，我虽然挑公平为家奴，也唔过啊，做你阿哥嘅妹事，哪能委屈佢咧？阿哥，准备一份太太嘅嫁妆，满意哦。多谢乡长。那个财主改下挑公平，连本带利8000件。哎呦，老妹，你可愿意呀？乡长做主。你下风土经验，用你的两沙先申请朝堂，所需准备小子以公平两人爱申请了。晓得。何用于此呢？自己以贵为妇人，强中礼数，不可不遵。罢了，有何事情呢？妇人听讲北港已经一天封后，为地镇江娘娘是老太尉之母，还可以送将军姊妹呀。猜你封后乃是太后以及万岁终身先天之贵人，必听品德齐批，当中贤淑之人，而你唔是探他受刑侍奉就是咯。晓得。奉送驾到。奉送来了，娘家。志同平生，志同啊！本娘我吹啊头，风风啊苏啊，退休啊你呀子。青春那秋啊，
实在不敢扬州，请万岁赎回生命啊！这也是为何啊？万岁呀！给君恩啊，好啊一通，永难啊梦啊，家比苗啊强。随风啊，来风啊！爱无得啦，无啊床，不敌呀真。贵自由，美梦太平强攀动。身家家强家贫穷，能出寡人使命奉。我身为强逼来大神强，不梦不求经啥用。心方飘，穷未见，为后难过送冲掉。来自求无果，来非求错。你越台词，我饮酒。今日啊，天啊牛。圣驾侍奉万岁，唔免强用嘛。自从你一黑台词，寡人立后之意，也是监听啊。万岁，圣驾娘家调令，强家又是万岁体面呐。嘿，自从啊。两家母亲莫牵连呐，飘动裙带几方面，听不见离休风情阻转天。离山的路深秋见，听不见铿锵之中一片片呐，临江之江送微言。山林涂炭在火炼，初次后宫叹手间。几多少金不金梦能听天呐，乾坤传送一他边呀。
光阴随仙，太行所至呀，求福言。万岁，实在有他人了吗？难道你还辜负光阴的心意吗？是，剩下2字就是了。拜见真叫娘娘千岁。天生，阿娘当是光阴的父子同啊！万岁，剩下有一句话，不得当讲不当讲。子同有话抢讲。万岁呀！叫我的云到彼岸，知情姑娘永分开，剩下斗胆求万岁，万叫团是把分派。年岁已冒强强，家贫路艰不相忙。年岁已冒强强，孤苦有天分他方。年岁已冒强强，只采风中退流浪。年岁已冒强强，万岁，多年情体同心。